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 Kimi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哦。是的，没错，我很常跑到台北玩，但是呢，偶尔也会遇到天气不好的时候。如果不能到户外去，那还能怎么安排呢？今天就要介绍大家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室内活动哦，跟我去看看吧。有一年生日呢，外面太阳大到你真的不会想要站在户外，于是我们跑到搜狗百货里面学做蛋糕。这家店是专门教人家做甜点的哦，环境非常舒适，机器设备呢也都很专业哦。虽然不是真的有老师在现场教学，而是自己看影片学，但是呢，我觉得这样更自在，也更轻松哦。选好了要做哪一款甜点后，就可以去领材料跟用具，开始忙咯。有没有开始觉得很专业了呢？虽然看起来好像有一点手忙脚乱，但是呢，我们真的玩得很开心哦。大家看得出来这是要做什么吗？我们做了一个卡士迪水果派哦，真的玩得很开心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介绍的室内活动，有机会你们也可以去玩玩看哦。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